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频道，我叫石头。我们来，男子区的这个河内月光吃晚餐。然后我们等一下介绍我们吃了什么。好，我们现在这样子，拜拜。吃完了，来我们分享一下我们刚才吃的东西，吃完感想怎么样？好辣，超辣，超辣！这两个人就吃麦当劳就好了，不吃辣的。对，来越南人讲一下，有河内面，可是没有河内的菜，哎，没有越南的味道啦。来这位片师，你觉得吃完感觉怎么样？符合你的胃口？跟你以前吃的不一样。怎样的不一样？就好像是换菜单。哦，换菜单的，就是咸不好吃啦。好，那我也觉得还不错吃啦，反正我有得吃就好。好，我影片到这边结束咯，喜欢我的影片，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分享给你所有的朋友，记得开启小铃铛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